如何防止他劈腿外遇？很簡單，就是保持是他才要擔心我會不會劈腿外遇啦的心態。井號昴宿星人，井號仙女星人，井號大角星人，井號天狼星人，劈腿又如何？亮波造化橋，若能自信爆，處處皆歡笑。世間本浮雲，人本孤獨鳥。他只配跪舔，任我大逍遙。寫文章緣起，最近很多人問我，他的對象對自己有所隱瞞，似乎自己有情敵，自己的愛情得不到專一的回報，問我要怎麼辦？這太簡單了。防止劈腿外遇其實是吸引力法則中最簡單的一類。今天我就把這些方法完完整整的告訴大家。正文，廢話不多說，直接講重點。有3個：一、最關鍵的是要保持是他要擔心我會不會劈腿，我才懶得擔心他啦的心態。2、不查證、不分析、不追蹤對方的一切劈腿外遇痕跡，你沒看到、不知道的事情，就永遠不要去查他。3、真的有劈腿外遇的證據出現了，就立刻甩給他看，罵死他，然後直接分手。如果你能嚴格做到這3個，那麼你就永遠不會被劈腿外遇。就算你現在已經被劈腿了，你用了我的方法，背叛你的人也會乖乖和你復合。原理解釋，其實原理就是我一直所講的吸引力法則，就這麼簡單。怎麼說？吸引力法則的核心是你越是專注什麼，就會吸引來什麼。當你一直把注意力集中在我會不會被劈腿這種焦慮與恐懼的情緒上時，你的潛意識整個宇宙就會跟着你自己的情緒顯化。你心裏想什麼，現實中就顯化出什麼。同理，如果你的腦中一直在想他的桃花又沒我好落，是他要擔心我會不會劈腿才對吧？我才不需要擔心他啦的想法時，這同樣會發動吸引力法則，就會變成你的桃花爆好，有很多人明明知道你有對象了還來找你，然後沒人會找他的樣子。你保持我很自信，是他要自卑的思維，那你就只會顯化出更多我很自信，他不如我的現實。同樣的道理，同樣的邏輯，你在瘋狂翻手機、調查、找證據，在心中反覆推理加分析蛛絲馬跡的時候，其實是反映出你的內心潛意識真的認為他有劈腿外遇過。那就算他現在還沒劈腿，也會因為你這種負能量而變得會在未來會劈腿。2、就算他現在劈腿了，但你偏偏就不生氣、不分析、冇所謂，那你這種自信的能量也會繼續顯化，他就會莫名其妙和外遇對象分手，乖乖回到你身邊。懂嗎？總結來說，一個地球人像要防止劈腿外遇，那就給我好好記住以下這3大原則：一、不分析、不追查，專注過好自己的生活。2、出現明顯證據就果斷分手，永不拖泥帶水。3、最重要的心態是他才要擔心我會不會劈腿，我根本不需要去擔心他，就算我給他幾百個膽子，他都不敢背叛我。記住，一段真正穩定且長久的愛情關係，從來不是建立在你去監控、懷疑一個人上，而是建立在你自己對自己很自信、很優秀、很正能量上面。屠龍簽約，劈腿又如何？亮波造化橋，若能自信爆，處處皆歡笑。世間本浮雲，人本孤獨鳥。他只配跪舔，任我大逍遙。屠龍術 YouTube。